各位不必惊慌，我就是单纯的一个刺客而已。你们这些人能不能给我长点脸啊？就连这扫洒，还非得有人给我告状。你们什么时候能给我省点心呢？啊！公公，侍卫传话，是有刺客找您。你瞧，这人。你说什么东西找我？侯公公，哎，侯公公，他对宫里各处细节都熟，不像外人。咱们想着还是请侯公公亲眼看看再说。哼，一群没担当的。老柯，侯公公好呀。不，散开，散开。哎呦，我的范小爷，您怎么在这儿啊？麻烦侯公公帮我传句话。传什么话啊？我要见驾呀！哟，万万不可！陛下现在正在震怒，你要见驾就是个死。麻烦侯公公帮我转告陛下，我确实有苦衷，只见一面。我的范小爷呀，就算我求求你了，走吧。您就帮我传一句话就行。陛下现在正在气头上，我要常听你传这话，我就得陪你一块儿掉脑袋。说句老奴不该说的话，现在这个局面，你若是不走，就是绝路。你现在还蒙上命，顺着原路出宫，我老奴就当没见过你。知道你现在不信任我，这样很好。如果你一直还是盲信任我，那真的完了。但你如今没得选择。等等。帮我把这个交给陛下，不用打开。我不需要知道什么。萧恩临死之前透露了神庙的秘密，神庙之事，陛下不谈，绝口不讲。如果今天陛下见你，你一定要记住，在你没有确定名正言顺地活过来之前，不要见我。你做的是你救的人，我也不会帮你。就当京都无缘相助。只有你自己，其他地方我也不能去。别回范府，别来找我，其余的事情你自己决定。多谢。臣觐见陛下。臣有喜讯向陛下禀报。范闲死讯传遍京都，已激发起我大庆文人同仇敌忾，奋发奋进，北齐文坛压制我大庆至今呢。恭喜陛下！现如今时局已经改变了，我大庆文坛不再会以北齐为师。照你这么说，范闲是真该死。欺君之罪本就该死，不过他要是活着的话，也还有些用处。毕竟天下文人已视范闲为未来文宗了。
如果他活着的话，那北齐文坛也会心生敬仰之心。陛下，外边已有传言了，说远隔千里，消息有误，说死讯传错了，也有可能。不管怎么说吧，欺君之罪绝不可恕。只是范闲已知是绝路，依然恳求见驾，说明这孩子内心已知错，也甘愿受死，没有回避之心。您看，这是这孩子给您准备的礼物。您说这孩子，北齐遇险，生死一线，可心里牵挂的还是陛下。这孩子就是该死吧？要不然陛下先见他一面，然后再杀他，也不迟啊。你还有事吗？臣告退。罪臣范闲，假死欺君，罪无可恕，死不足惜。臣自儋州长大，不闻天下之事，无凌云之志。自入京都，扶摇直上。若无陛下信重，又岂有今日？臣虽未直言，但又怎能不念陛下之圣恩？臣自出使北齐，早已抱定必死之决心。所谓生死，又怎及陛下信重之万一？今日见驾，不为其他，只愿将臣北齐所知之事托付陛下，切莫因臣一人之身死，牵累国事。臣出使北齐，得知长公主李元瑞与二皇子李承泽与北齐锦衣卫暗中往来，或有通敌之嫌。臣随使团归途中，遭李承泽手下以臣身边亲友相逼，逼迫臣俯首听命。臣无奈之下，只好假死脱身。虽有缘由，终究荒唐。
神庙之事，陛下不谈，绝口不讲。除此之外，萧文死前向臣透露，神庙之所在就在极北之地。此等密文，当竭力隐瞒，又或择人而事，还望陛下斟酌而定。臣在北齐所知所闻，如今已尽数告知陛下。至此，即便是身死，也再无遗憾了。唯一可叹的是，生死一别，再无机会为庆国尽心，为陛下尽忠。臣死后，若是魂魄有灵，亦将护佑庆国，护佑陛下。愿庆国四海归一，愿陛下无病无灾。臣言已尽，俯首领死。我都说了嘛，滚远点啊！好久不见，范闲，你不都出师北齐了吗？你这什么章程啊？天下这就装的有点过了啊！什么意思啊？城门挂着我的挽联呢，我的死讯你能不知道？我最好是不知道吧？什么是好太子啊？不知道才是好太子啊！我人都站这儿了，我看不见。你就不想知道我为何假死回京？我眼瞎，无二龙。李于瑞和李承则同谋，暗通北齐锦衣卫，走私敛财，图谋不轨。老二心机重，内库财权，他可一直惦记着呢。不可能，这事绝对不可能！姑姑怎么可能跟二哥站到一起啊？殿下真觉得自己了解长公主吗？你从哪儿得来的消息啊？北齐锦衣卫镇抚司指挥使沈仲有事任吗？庆国边境有处小镇，名为史家镇。北齐走私物资运往境内，多在此处囤积转运。把这镇上的商铺查一遍，就能真相大白。也就是说，你所有的消息都是这个叫沈仲的人给你的，对吧？北齐小皇帝帮我查。小皇帝凭什么帮你？我接了走私的买卖，所以李承则想杀我。我派人连夜赶往史家镇。殿下这会儿不聋了。生死存亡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我送你回使团啊。暂时还得留在京都。那你可以藏在我这儿。心领了，我有自己的事儿。你现在生死攸关，有任何需要尽管开口。那就先多谢。殿下，你我合作，切不可让李承则知道。那是自然，绝密啊！方才那些护卫，我关他们一段时间啊，想不到有朝一日你我二人会联手啊。各取所需罢了。保重。刚刚进殿的护卫都过来一下。都齐了吗？齐了。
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啊？都跟了我这么多年，留个全尸吧。现在就得走啊，要不然呀，不光是救不了藤沙母子啊，我家夫人的爸爸也得回去。慌什么？就这样，您还去找太子，这不是与太子私下结党吗？这不是罪加一等吗？还有啊，就您刚刚进宫这一次啊，要是有人走漏了风声，那就会有人出来，趁这机会让您真死喽。老王，你听我说啊，哎，我要活过来，最重要的就是时间，是吧？要是在使团回京都之前，我再活不过来，再想复活，我就有困难了，所以我才去找太子啊。哎，这太子他能让你活过来呀？不是太子能让我活过来，是时间紧，任务重，咱们要查的事情太多，靠我一个人不行，所以得分工合作。我让太子釜底抽薪去查老二走私，咱们两个负责查藤家母子下落，查清楚了才能回使团。那要是查不出来呢？那就破罐破摔，都得死。大人，不至于吧？那我家不至于，不爸爸，那就不至于啊！办法总比困难多。话说回来，你查的怎么样了？倒是有些消息了。我问了，这费介费老啊，不在京都，是去执行公务了，安全。还有思哲少爷吧，也是安然无恙啊。我问了，说他总是早出晚归的，也不知道在忙什么，但是没有被挟持的迹象。所以失踪的就只有藤家母子。他们倒是也有消息了，有人看见他们被带走了。看到带去何处了吗？抱月楼。抱月楼？什么地方？青楼。你真的不打算出来？也不知道要待多久，先搬点进来。不会太久。有消息了？刺客见驾了。刺客还见驾？范闲，陛下想让他光明正大的活过来。那他时间可不多。使团抵京，一切尘埃落定，他可活不过来了。范闲都被烧了，咱不回去弄吗？不急，我观察观察，确认没意外再说。进人以后让他活过来，那陛下为什么要把范闲的死讯昭告天下呢？要让杀他的人知道范闲死后什么场面。天下震动，快成国葬。毕竟庄莫涵把自己的藏书都传给了他，意义非凡。文坛传承。再一个，陛下就是想要敲打敲打他。这孩子什么都好，就是太离经叛道了。范闲能明白吗？明白归明白，听话不可。这其实是个好机会。死讯传开，这个时候他若真死了，没人会说什么，还特别顺理成章。哎，干嘛去？您的意思
不是让我杀范闲吗？人找着了吗？就杀。啊，要找到通知我一声。这其实啊，找到范闲不容易，但可以让他自己出现。那他应该在哪儿出现？还能是抱月楼啊！抱月楼。要想找到藤家母子，范闲必须抱月楼。你不出手帮他吗？现在这情景，陛下也看着，我要出手，陛下未必高兴。抱月楼背后到底是谁？开门。能进去玩吗？对不起，没有帖子不能进。通融一下。通融不了。来，那边请啊。哟，里边请，里边请，玩的开心，玩的愉快啊！这地儿外人可是进不去的。这不是青楼吗？是青楼，但是规格高，挑客人必须得是有身份、有才华啊，才给你发凭证。你有这凭证才能进他这楼啊。据说这楼里边比其他青楼更安静、更高雅些。好，还是会员制，可谓会员制。哦，没什么。那这凭证，这凭证可是不好弄啊。但是我刚才问了，咱现在有一个天赐良机。什么良机？悼念诗仙，寄托哀思，就是纪念您。所以靠纪念我就能进抱月楼？哎，纪念的好的就给发这凭证，有了这凭证，你才能进这抱月楼。那怎么叫纪念的好？诸位，我们今天依旧请到了3位德高望重的大人，跟我们一起见证追思盛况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！看盘追思者获得3位大人的共同认可，皆可获雅士帖，凭帖进入抱月楼。完了没？进不去！王水天上来！祈年殿，醉酒赋诗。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不来！这就是模仿追思追的好的，这怎么听着怪怪的？就是追思您嘛。哎，小范大人千古。小范大人千古。公子喜欢什么武器？当然是剑了。尴尬，您看这就属于追思的不行的，模仿秀。模仿我大概明白了，秀是从何而来？秀就是瘦。您是比我瘦。说惶恐。二爷，大爷，你瞧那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啊！我再来，我再来，再给我一回就能还家。我想不想？我想不想？你看，这就属于追思追的不好的，模仿瘦他瘦的不好的啊。您说这是不是天赐良机啊？学诗仙，他谁能跟您自己比？
大人，咱不是要潜入抱月楼去探听消息吗？为何不报名上台呢？若是抱月楼中门大开，广迎宾客，或许还可以一试。大人啊，你怎么给大人喝这个？哦，这还行啊，这个。哎，夫人，哎，我来。那您是怕上了台去，有别人把您给认出来？台上就算认不出来，没有人群掩护，想混进楼里，怕是隐藏不住。我想来想去，这抱月楼追思会恐怕是个陷阱。瓮中捉鳖，捉你啊！不，我是那个意思啊。那咱们应该趁着夜黑风高，咱们晚上进楼去找人。咱们只有一次机会，我就怕打草惊蛇。这抱月楼管事的是谁？那我得去查查去。圆梦。圆梦是谁？圆梦，袁大家，曾是流金河夸魁，司礼礼之前，属他最具盛名。夫人怎么知道这些？咱家以前卖过胭脂、香料，青楼这一行的事，多少知道些。那你之前不说？大人莫怪，这一类的生意，几年他管得少。我得避嫌。向你学习。大人啊，那咱们是不是就从这个圆梦查起呀？这个圆梦就是抱月楼的东家吗？他虽管事，并非东家。抱月楼的东家很神秘，不知底细，从未露脸。要查滕家母子的下落，恐怕还是得找到这个神秘的东家。外人不知道，楼中人或许知道。有熟人？有位姑娘，与启年相熟。不可能啊，绝不可能！大人，王某这一生最看重的就是名声啊，说一声冰清玉洁啊，那也不为过。夫人一定是听了什么谣言了啊？桑文姑娘。今儿这手怎么这么滑呀？出汗了吧？一开始送胭脂香料，不都是送到桑文姑娘手里吗？那倒是啊，但是我跟她没有什么关系啊。大人呐，我想想啊，开始呢，我是卖给她一本琴谱，后来呢，又卖给她一把古琴，再后来才是夫人说的这个香料啊。你这卖的还挺多呀，还卖过什么？卖过地图、红楼，这大人都知道啊。但是我见了大人之后啊，王某就只卖命了啊。夫人，刚才要不是你说起什么丧啊、什么文呐，我都把他给忘了。如今桑文姑娘便在抱月楼。他不是说他只做唱曲名家，他不会。大人万幸啊！启年看来是没忘干净，想必能帮大人搭上这条线。哎呀，怎么坏了？不知道。我去换一个。我帮着找找啊。
这茶要不咱们……哎，对，啊，还是得喝，客随主便。哎，行，呀，你勺放哪儿了？哎呀，在这儿呢。哎呀，去吧，大人等着你聊三姑娘。不是我真的跟他不熟啊。再说人家在抱月楼呢，对吧？我就是想见，我也没有机会见。你还想？我是得想，我必须得想啊！我替大人好好想想个万全之策啊！大人，别看了，红了，手指头还挺长。哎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大人，要想见呢，还是能见到的。这青楼里的女子啊，她们的衣着胭脂都得在楼外购买。哪家铺子？铺子我知道啊。咱要想找到桑文啊，那就得去守株待兔。这铺子能让你混进去？都认识。老龙，你这不远。不是您可别多想啊，我就是偶尔在他们身上赚点小钱而已，别的没有关系。这不行吗？问心无愧吧？那你刚才不说清楚？大人没成器，您不懂。即使是问心无愧，也不能多说一个字儿，不然会节外生枝的。这女人呐，疑心不可生啊。这男人呐，平安才是福。哎呀，成亲不易呀！哎，那咱们现在就走啊，走。哎，夫人，我陪大人去办点公事啊。记得带上一条兰花帕子。好嘞。怎么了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咱要去的那家铺子，最有名的就是兰花帕子，精彩。桑文姑娘，昨日晚霞如烟，我猜桑姑娘啊也该来了。上次您要的东西已经都给您备好了，姑娘请。这腰根，姑娘，别喊，熟人，我王谨言，这是乔装打扮啊，这个你拿着啊，
这位啊，赵公子仰慕姑娘多时，只是呢想要见个面，没别的意思，你切莫声张啊。礼太重了，小范大人。不是，哎，小郑，我见过你，在哪儿见过？司礼里姑娘那夜借烟花驾舟，与小范大人相识，我就在楼上瞧着。那倒是有缘。听说大人死了，我也听说了。节哀。多谢关心，我会往前看。什么意思？大人是想查抱月楼？你听谁说的？我可没说啊，这。大人死而复生，到这种地方来见我，总不能真是看上我了吧？我就是一普通女子，除了抱月楼，身边都是平常人、平常事。那这抱月楼又有何不平常？抱月楼新开不久，已经收拢了京都各家花魁，都是最赚钱的招牌，每家都有靠山，可从来没有人敢说一个不字，这不平常。可否请三姑娘帮个忙？桑文也想求小范大人相助，可以谈。那大人先把银票收着，我才好开口。你想让我帮你什么？大人先问吧，说我帮不上什么忙，便不会开口了。桑姑娘倒是清醒得很。我这种身份，再不清醒，那真是没救了。抱月楼东家是谁？不知道，我从进了抱月楼之后，从未见过东家露面。那我换个问题，有没有在抱月楼里边见过一对母子？孩子大概6、7岁左右。也没见过。大人想找的人，应该不是自愿进抱月楼的吧？不是，是被强行带走。他们抓来的人，我们都没有见过。若真有这对母子的话，应该和那些人都关押到一起了。关在哪？没人告诉过我们。新抓来的是谁，我们也都不知道。哦，前几日有一个丫头被打得狠了，夺路跑到了前院，还撞上了我。如果那对母子真的被抓，她或许见过。这姑娘叫什么？不知道，我只知道她好像姓金，她爹是个卖菜的。三位姑娘，该走了。知道了，换好衣服就出来。哎，等等，你还没说想让我帮你什么呢？我的消息有用，十分有用。我想离开抱月楼。这会儿跟着我有危险，不过倒也不是不行。不是现在，只要我的卖身契还在楼里，我就永远摆脱不了这个身份。那我帮你赎出来。不敢让大人破财，赎身的银子我自己有，我只想求一个可以自赎的机会。有钱也不能自赎。我是被刀刃加身强逼着签下的这份卖身契。逼良为娼啊！这抱月楼的东家是能一手遮天的。别说见过我，等我回来救你。不急这一时半刻，先等大人活过来再说。殿下，这几日的追思会，所有人名单都在这儿，未见范闲露面。王启年家有什么动静？动静倒是没什么，各地方我也安插了人员看着，只有母女2人进出，未见他人。是不是范闲未到京都？咱们再等等。等不得，小范大人至此生事已成，如若这时让他重回使团，这机会可就不好再寻了。
可是人没出现呀。不久，你知道这世上最感动的时刻是什么吗？哎，金榜题名，是一家团聚。你知道一家团聚的前提是什么吗？得先有个家，得先分，才有聚。吴舅，去把王启言的妻女请来，我想看阖家团圆。是。就等着被感动。哎呀，我都打听好了，就是这条街。一会儿，这鲍月楼负责采买的车队就会从这块路过啊。记住啊，最后那家车里边有点菜筐，那筐子里边菜呢没有封实，它能藏人。确定吗？确定。来了。哎，大人，有没有这个3岁赢的呀？小心我的货物！往里走，这个位置。往里走，往里走，小心点啊！老令，这几辆马车一辆一辆给我认真检查。好嘞，好嘞。队长慢走啊！我见过你，我不认识你。你上过台是不是？葛爷，再给个机会，再给个机会，给我一个机会，再给我一回。就这么想进去？比我命都重要。你也不年轻了，注意身体吧。无所谓，只要能见到我女儿，我怎么样都没关系。你女儿在鲍玉楼，为什么？为了500两。你卖女儿？我再混账也不干这种事。那是俺家丫头为了替我还菜钱，她把自个儿卖了。还菜钱？买什么菜能欠500两？是卖菜。那宫里采办菜蔬的代工工从我这边收菜。等会儿。你是卖菜的，姓金？你怎么知道？哎，放这边，放这边，好好好，放好了啊！别弄坏了，别弄坏了，我去拿只鸡。
才说你给宫里送菜，这好事儿啊，旱涝保收的。可是戴公公要守孝敬啊，节庆、生辰这都不能弄。上次生辰，我实在是没钱，被戴公公记恨，之后送菜总说我这个菜不新鲜。不新鲜，你不卖都不行吗？那倒好了，不新鲜他要罚银子，说你对皇室不敬，天天罚，天天欠，最后欠到了500两。俺家丫头这才做了这种傻事。那咱不给宫里送还不行吗？你不送就是欺君，还是要看脑袋的。就没人告这戴公公？你再一个卖菜的，凭什么告啊？凭王法。那戴公公就是王法。我女儿卖身，我连那银票都没见着。鲍月楼直接给了戴公公，说把账平了。这戴公公和鲍月楼走得很近。那谁知道啊？人都是大人物。从那以后啊，我就天天想进去看孩子一眼。我就想告诉孩子，说爹在餐前肯定把那叔叔呢。哎，把后门打开，让车队赶紧走啊！彻查后院，看还有没有什么遗漏啊！我帮你。快点，快点啊！大人，我的私房钱。难道说什么？我不害怕。你说这，哎，不用亏，我呀也是在利用你，不是帮你啊。儿子，我这有的银子我也进不去，他进门要门铁。快点，赶紧跟上！快点！快！我帮你解决。小范大人，千古。这老头怎么又过来了？这回来干嘛呀？有模有样的啊！是吧？血真快呀！真像啊！死者上台追思。
大人，他遇见您啊，这真是他的好运气。宫里办蔡叔的戴公公，听说过吧？简书司的戴公公听说过，没见过。回头我得见见，我也见识见识王法长什么样子。大人若想往上爬，就得学会与光同尘，就得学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这种人也配称作光？光不光的，毕竟人家是宫中行走啊。老金头这样的事儿多吗？百姓嘛，早都习惯了。娘，我不困，我不想睡午觉。睡醒了就又可以吃晚饭了。晚上有肉吗？不能总吃肉。我还吃饭。有，睡吧。娘，爹和范叔叔为什么都从井里走？你爹和范叔叔回来的事情，不要和任何人说，知道吗？我懂，娘你放心，我去和三丫他们玩，都说我爹死了。那倒也不必。爹回来啦！你爹回来不用敲门。躲床底下。大人，请各位公子看好，各位公子，今天领导还有今天先这样啊，明天还有啊，先抢呗，对，今天的。各位散了啊，各位散了，领导啊。好，各位，今天就到这啊，明天继续追思。好嘞。出来了。怎么样？您托我那个事儿，问过我女儿了。她说新来被关起来的，她都见过，没有带儿子的。您放心，您找的那人他不在宝月楼。这人要是不在，线索可就断了。爱人，你明天可以来试试。什么意思？我女儿说，楼里人啊教训过新来的，说明天白天东家要来。抱月楼的东家，那可是挺神秘的，没人知道那是谁。
人有银子，如果见到东家，可以问问。哎，您女儿呢？怎么没跟您一块出来？他们是说，我和白良只够2个时辰，让我用那500两跟我自己的女儿。他们要多少两？1万两。我这一辈子都不可能攒出这1万两啊！而且那500两我也没能要回来，孩子没救出来，您的500两我也给您搭进去了，我没本事。哎呀，王别这样，别这样，对不住你。别这样，您已经帮我很多了。那500两啊，不用还了，1万两我也给你想办法，放心。啊。我这就卖菜，还人钱。能活着就好。哎，大人，别过去！开嘴！一边去！奏大人。收拾报官，闹事误伤，赔多少银子，咱们都认。现在如果冲出去，只会打草惊蛇呀，大人！刷干净，刷干净！别看了，别看了！人命关天。一个青楼怎么敢？大东家才是罪魁呀！都走了，别看了，到了。人手活着进去的，出来就死了，这还有别的可能吗？可刚刚，咱也不在楼内啊。我明天一定会过来，我倒要看看这抱月楼的东家到底是谁。怎么下手这么重啊？老头先动到手，我们也是被逼无奈，保不下自己。他女儿呢？看着呢，让人盯紧了，别寻短见。血冲干净了吗？都干净了，路给新的一样。咱们按照您说的，腰呢？楼内楼外啊，都用心清扫，保持一个以诚待人，以情感人。他家还有别的人吗？没了，就一个女儿在咱们楼里。送点银子过去吧，哈，让人多照顾，多劝着，多开导。你说人没了呢，他肯定是难过的，但断了念想，不也轻松吗？屁股，这手是鸡爪子吗？告诉那姑娘，老人的白事这楼里面就给办了，让这孩子好好努力，将来当一个花魁，回去扫墓，老人在九泉之下看着也高兴些。袁大家就是太心善了。再来一遍。腰呢？胸挺起来，漂亮。哎，大人，按老金头所说，这简叔司的戴公公那也是一丘之貉呀。但是您别着急啊，等您彻底活过来，咱再接着查啊！您看，怎么了？
处都找了，没人，会不会走进去了？不会，我家夫人知道大人回京都要守密。爸爸。 现在去没用，他们比我的命重要啊！你先别慌，你听我说。你说什么？我是不是早就说了，咱们得赶紧走，不然我妻女将会有危险。现在好了，他们让二皇子给抓走了，你不让我慌，我能不慌吗？今天白天咱们眼瞅着一个人，他说死就死了。 朗朗杨氏，平安无事。老王，我去了。大人小心，外面的事儿你多照应。是。放心，人肯定能救出来。今年相信大人。 我说范无咎，哎，殿下，你还真天天看书啊！以前没见你这么夸张啊。春闱将至了，我也得好好准备准备。怎么，你打算科考？哪个读书人不想金榜题名啊？读书人还背着刀呢。习武是我逼不得已，我从小到大。 其实是个文人，哈，文人好，文人好，还能替我出谋划策。来吧，文人，帮我想想，王启年的妻子女儿，怎么忽的销声匿迹了？回禀殿下，说来也奇怪，昨日我到了王家，眼睁睁看着母女二人进了家门。 我冲进去后，你猜怎么着？人不见了，就没有其他痕迹了。上上下下我找了一遍，人不见踪影。现在回头想想都后怕，以为自己见了鬼。难不成是王启年跟范行回京，把人转移走了？您要这么说的话。 说通了，呆子。禀告殿下，王启年求见。谁？王启年？是。他一个人？就他一人。有意思。让他进来。是。王启年见过殿下。哪儿的？我买的。吃点水果。范闲在使团内是假死。 如今已经回到京都。真的？
那太好了，我都被他骗了。他回到京都之后，一直在探查滕家母子的下落，如今已经将目光投向了抱月楼。抱月楼是哪儿？小楼。滕氏母子跟抱月楼有什么关联？这个不重要。范闲得知抱月楼的东家今天要去抱月楼，便偷偷的潜入。如果殿下这会儿去抱月楼，一定能将他假死之事大白于天下，逼他入绝境。你不是范闲心腹吗？小范大人对王某有情有义，恩重如山。那你卖他？王某只求殿下，事成之后将我妻女放回。为了家人，在王某心中，妻女比什么都重要。我能信你吗？好，我答应你，只要今日能堵住小范大人，我手里的人，你都可以带走。谢殿下。吴舅，那就陪我逛趟抱月楼。是。跟我走。哎，我鞋呢？鞋在哪儿呢？殿下，不愧是范闲的心腹。你弃暗投明，范闲饶不过你。没得选。起来，起来！你有的选。只要今日抓住范闲，他这欺君的名声就算是定了。到时候啊，你就到我这边来，他出多少，我照跟。谢殿下。既然这样，那不如就撕破脸吧。跟我走一趟抱月楼，都听殿下的。真不错。东家不常来，这可是你们少有的机会了。把交给你们的都使出来，真要是被瞧上了，那可是你们一步登天的机会。不过我呢，丑话先说在前面，谁要是犯了错，惹了祸，我记你们一辈子。姑娘们，可要加把劲儿啊！香姑娘，待会儿要好好唱曲，可不能净唱些丧气的。梦姐放心，三温不敢。你要多笑一笑，就这个笑，特别好。姑娘们，一定要好好想一想，该怎么用心做事。我这个楼啊，就靠你们了。王先生，替我赶个车。殿下，还求殿下留小范大人一条性命啊！怎么这会儿替他求上情了？王某若不是为了救家人，
绝不会出卖小范大人。你放心，我费这么多的事儿，不是为了杀他。合则两利嘛。谢殿下。不瞒殿下，王某驾车还是很稳的。咱们这条街和前后2条街都进阶了，您放心。嗯。来了。圆梦恭迎大东家。一会儿都别出错。新来的丫头被鞭子怎么抽，你们也都见过。都知道的。到时候他们哭天喊地，被大东家听见了可不好。不会，他们都在后院关着呢，有人看着，不让出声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刚路过后院，被护院赶开，瞧见了。哎，这好些都是被卖进来的，这谁家青楼需要这么多的新人啊？我是被骗进来的，就是被抢进来的，不然他们天天怎么哭成那样？你说咱们这东家到底是谁呀？这么狠的手段呢？别乱说了，命要紧。姑娘们，大东家来了！里边请。东家，哎，您来这儿，请坐。坐这儿干这儿，尝尝葡萄。我不。一会儿这个，一会儿这个，吃了，尝一尝，东家，您尝尝。行了，干什么呢？我这都吃了一会儿，吃不吃饭啊？我先尝尝。大东家，账本可都给你准备好了，咱要么用完宴再查呢？宴呢？这个呀，不还没准备好呢吗？啊，我先尝尝，哪儿了？现在。这愣着干嘛？怎么不走啊？你都打我量啊？一个都不留？他们能帮我算，还是脸上有字儿？不听乐曲，看段五乐也行。我是看账本啊，还是看他们呀？行吧，让他们出去，好吧？我怎么没些钱呀？干嘛？你怎么不走啊？总得陪陪你啊。陪我啊？陪我干嘛呀？陪你说说话。说什么呀？你想说什么？甭来这一套，我懂。我这查着账呢，然后你这儿跟我说话，让我分神，你们账里肯定有问题。那你可冤枉我了。那病不死你就走啊！你跟厨房催催菜，我这饿着呢。我怕你寂寞。这么多账本在这儿陪着我，我能寂寞吗？我现在是天下最幸福的人。那你光查账多无趣啊！你说什么？你激怒我了。还有比查账更有趣的事儿吗？
我不欢迎你。我怎么惊着他了？还觉得不错呢。走。那个有事找我？没事儿啊。去。说账本的坏话，真是烦人。范思哲，范闲，我就知道你肯定死不了，他们都说你死了，我怎么感觉好几年都没看见你了？小点声。哎，你不是出使北齐了吗？使团没回来，你怎么先回来的？这话，你是鲍月楼的东家。